嗯，好吃。那你拉瓦底儿呢？啊，你拉着瓦底儿还会开着？给你们后头贴上两双绳子，这双是12的，这个也是这是14的，这个也是14的，这两双是12的。那你把12的撕去，给这个推拿。这双吧？这两双对就是。我是这双。你是啥？我是给大学放水的。你说还这么人？那就是咱们啥分呀？这个是啥分？这个泡面饼是这个黑的是吧？甜面。盆子里面取一些面粉，用开水烫面，边烫边搅。这是光是烫下的死面吧？啊。那这个软泥俺们掌握的呢？软泥那个老汤面跟饼子面是一样，这个面软点是老汤面饼子是油软。刚给他们吃光了，这现在是我就给咱们去配子干。哦。揉好的面扣上盆子，醒发一会儿，切点土豆丝。这个水好头呢，头两遍你不是，这是热着不成一点缝的。哦，头过去测是不热的啊。再切点青椒。你看这心哈这面很难就管热着。这拿着圆泥做行吗？这个圆泥就是方便性的。哦。把面搓成条，切成大小相等的剂子，然后继续揉一下，一个一个的擀成饼。来，过来。老妈这手速可以吗？一会儿的功夫就快擀完了。高烧热，把饼放进去，旋转一下，一边烙好之后翻过来。你看这边已经开始起泡了。好了之后拿出来，全部烙好之后，炒一点土豆丝，再炒一点青椒，蒸一点肉。烙好的饼切成4瓣，然后装到盘子里面。汤面饼子卷菜就做好了。二话不说，我要开吃了。先拿块饼，然后加上青椒，再加点土豆丝，卷起来。这样的饼子卷菜太好吃了，你吃过吗？